最近有被热到吗？恭喜你，你正在经历10万年以来最热的天气。根据美国缅因大学的研究，2023年7月第一周，全球平均温度17.24摄氏度，打破了10万年以来的记录。这个气温有多夸张？今年6月，印度就有超170人被热死。全球最有钱的欧洲，去年夏天也热死了6万1000人，而这还只是刚开始。根据世界气象组织的报告，未来5年内会越来越热，并且有2/3的概率让全球平均气温提高1.5度。要知道，自19世纪工业化以来，人类排放了大量温室气体，也就让气温升高了1度。导致全球变暖最主要的原因就是排放了温室气体，而温室气体中最主要的成分就是二氧化碳。那么哪些行为会产生二氧化碳呢？烧火做饭、燃烧秸秆、开空调暖气、开车、开飞机、煤炭发电、工业生产，甚至包括你的呼吸。和气温升高对应的，大概就是火爆的空调市场了。不仅一向靠嘴硬度过夏天的欧洲人开始纷纷购入空调，即使是在空调安装率较高的国内，空调销量规模也呈翻倍增长。空调销量增加的背后，不仅仅是技术的提升，还有疯狂的内卷。可以说啊，中国空调业的发展史就是一部残酷血腥的价格战史和内卷史。有多卷？给大家举个例子，30多年前，南京苏宁店里销售最贵的一台空调，售价是27000元。据说这个价格在当时可以在南京最繁华的新街口地区买到一个27平方米的小公寓，所以空调在当时是奢侈品，一般的家庭是消费不起的。而30年后的今天，空调已经成了多数家庭的必备家用电器，有的家庭甚至有3台、4台。从蓝海杀成了红海，从红海杀成了紫海，甚至直接逆着通货膨胀和物价在飞，把奢侈的空调打成人人都用得起的家电，这离不开中国企业的努力。比如一家叫华凌的国产家电企业，1985年创立，一开始是依靠着日本30电机的技术，逐渐摸索出独立的经验，研发出无氟的空调。有了技术，再加上对市场的逐渐熟悉，华凌才终于杀出一条血路，成为了一家在香港成功上市的家电企业。被美的收购后，到了19年，更是以年轻化的新品牌形象回归市场。在这个号称存量的市场中，华凌以高性能、低价格直击用户痛点。在销售上，针对年轻用户的网购习惯，今年618，华凌空调全网销售突破了22亿，同比增长超过78%，累计销售了88万多台。要解释华凌的成功，首先要知道空调作为产品的关键竞争力是什么。最关键的一点在于比对手强。华凌旗下的空调，哪怕是 Pro 版的产品，也只需要2000出头。什么才叫 Pro 版本的产品呢？就是将配置和性能拉满。比如华凌35 HLE Pro， 它具有750立方米每时的循环大风量，配合全新大导风技术，功能强劲的前提下，噪音低至18分贝，既清凉还不打扰。2000出头价位，还有火爆全网的华凌神机35 HE1 Pro 可选择，3000出头的价格就能拥有2匹性能神机50 HLE，5000出头的价格还能拿下3匹的大风口、大风量的72 HB1A， 每个匹数都有高性价比产品覆盖。凭借针对性的产品策略，华凌正一步一步地攻略年轻市场，成为众多年轻人的选择。总而言之啊，世界越来越热，降温非常有必要。高温不仅影响人做事的效率，也影响着我们的健康。